大家好，频道有大吉。这是2021年迄今为止韩国最恶性的案件没有之一。一个母女3人组成的家庭竟然惨遭灭门，更难以置信的是，凶手竟然在受害者家里住了3天。那今天的内容就带你们去了解案件的详细经过以及凶手金泰贤的过往。因为就发生在今年，所以就不拉时间了，我们直接上标题。25岁的郑多英在一家动物医院工作，父亲在早年去世，她是一直和母亲、妹妹在一起生活。3个女人相依为命，妹妹还在上大学，所以已经在工作赚钱的郑多英也担当起了支持妹妹学业的重担。可以说，在这个家里，她既是长女，也是家长，是母亲的骄傲，也是妹妹的坚强后盾。她和我们身边的大多数女生一样，拥有自己的朋友圈子，偶尔出来聚餐，和朋友们在一起度过一些很欢乐的时光，每天都用很积极的态度面对生活。2021年3月25日这一天是多英朋友的生日，计划要在晚上开一个 party， 可是所有人却都联系不上他，打电话发信息都没有任何回应。这很奇怪啊，他平时是一个非常守约的人，也从来都没有过联系不上的时候。不清楚是什么状况啊，所以朋友们难免会担心。再联想到2天前的3月23日晚上11点，下晚班的多英到家的时候，正在和朋友通话，却突然在电话里说了一句：“哎呀，你是谁呀？我先挂了。”朋友们就感觉有必要去多英家查看一下，于是他们马上就赶到了位于首尔卢园区多英家的公寓。来到门口，却发现门前有2个快递在那里没人签收。按门铃敲门都没有任何反应，先给妹妹打了电话，没有接听，又去物业管理室要了多英母亲的电话，仍然是无人接听，母女3人都不接电话。朋友们果断选择了报警，最终警方是在内部追踪了3人的手机定位，结果让人很不安，因为母女3人的定位都显示在家。于是警方紧急出动，将房门破开，然后惨不忍睹的现场就呈现在眼前。60岁的母亲朴某、2女儿多旭，还有所有人都在寻找的大女儿多英，全都在家。然而此时的3人已经死亡，每个人身上全都是被锐器所刺，并且都是颈部这种非常致命的部位。很明显，这是一起非常凶残恶劣的犯罪。然而罪犯此时在哪儿呢？就在家里。警方进门之后，直接就看到了一名男子，也就是造成这起惨案的凶手。真正的案发时间是3月23日，然而在作案之后呢，他却并没有逃走。23、24和25这3天，他一直都在家里伴着3个遇害者的遗体，在这里起火做饭，把冰箱里的食物、饮料都给吃光了。最后还试图自我了断，刺伤了自己，从而晕倒在地，被来到现场的警方当场逮捕。这人就是25岁的金泰贤。一家母女3人安稳的生活，相互依靠，却被他一人灭门，简直就是令人发指。事件也马上引起了民众的愤怒啊，纷纷到青瓦台联署请愿，也通过各种途径发表态度，就没有必要给他留有隐私，必须公开杀人犯的真面貌，并让他受到应有的惩罚。2021年4月9日，第一次正式与媒体的碰面环节中，金泰贤自己主动摘下了口罩。다 답변 이제 못 드릴 것 같은데 이 부분에서는 정말 양해를 구하고 싶습니다. 유가족분들에게 하고 싶은 말 없습니다. 네, 지금 하겠습니다. 잠깐만 좀 놔주시겠어요? 팔 좀 놔주시겠어요? 네. 이렇게 뻔뻔하게 눈 뜨고 있는 것도, 숨을 쉬고 있는 것도 정말 죄책감이 많이 듭니다. 진짜. 유가족분들, 저로 인해서 피해 입은 모든 분들께 정말 사죄의 말씀을 드리고 싶습니다. 정말 죄송합니다. 마스크 한번 벗어줄 생각 있나요?那从各种迹象来看，他这一次的犯罪是十分缜密、有预谋、有计划的。2021年3月23日，小区的摄像头拍到了金泰贤，他全身穿着黑色、白色背包，手里拿着白色塑料袋，走向多英家的公寓。这个背包里面装的是一些衣服以及凶器。
当时多英的妹妹是独自在家吃晚饭，同时正在和还没下班的母亲发信息聊天。5点42分，她给母亲发信息说有快递来了，就放下手机去开门。之后任凭母亲怎么发信息、打电话，都得不到了小女儿的回应，因为外面按门铃的正是金泰贤。他伪装成了快递员，妹妹是丝毫都没有防备。金泰贤打开了这一扇门，也开启了一家人的厄运。他进门之后直接开始行凶，妹妹当场毙命，然后他把死者给抱到了床上，盖好被子。事后并没有离开，而是躲进了房间。因为小女儿突然不回复消息，所以母亲朴某很担心，下班以后就火速赶回家里。结果刚进门就被埋伏在家的金泰贤给杀害。又过了1个小时，结束夜班回家的多英也同样遇害。并且最后到家的多英是看到了妹妹和母亲已经遇害，难以想象在那一刻她是经历了怎样的一种绝望。那究竟是因为什么要对3个女人下如此毒手呢？那金泰贤说，因为多英对自己的无视，所以才让他产生了杀人的念头。他和郑多英之间到底存在着怎样的纠葛呢？从现有的资讯中可以得知，1996年11月份出生的金泰贤没有固定工作，一直靠做各种兼职来赚钱，到网咖里打游戏是他的日常活动。同样25岁的郑多英有很多爱好，有时间也会和朋友一起组队在网上打游戏。他们也正是在游戏里认识了一个网友 ，ID 叫小猪皮杰。因为在一起玩得很尽兴啊，所以小猪皮杰就经常在游戏里找多英啊，看到他上线以后就会主动联系，或者看到多英在游戏中就直接进入游戏大厅。如果多英在游戏中退出，他就一直问别人他去了哪里。如此主动，自然会引起多英的注意，所以2个人也就加了好友，一直用社交软件聊天，才得知了小猪皮杰的真实姓名叫金泰贤。互相了解了3个月以后，2021年1月23日，他们约在线下见面了。但见面的时候，并不是多英自己一个人，而是带了2个朋友，1男1女。所以当天金泰贤的心情就不是很好，因为他看见多英和男性朋友一直都是有说有笑，脸上就写满了不高兴。多英就以为可能是自己的一些玩笑开过了，让对方感觉到不舒服，所以就多次试图缓和气氛，让这个氛围变好一些。但最后呢，非但没有什么效果，反而多英也是生气了，因为就感觉金泰贤这人真的是好没劲啊，一直把这个氛围搞得这么尴尬，全程黑脸的金泰贤让几个人都感觉到很无语。其实现在来看，就是金泰贤对这个女孩有好感，然而女孩呢却并没有往那个方面去想，所以这种氛围就一直持续到最后分开。那当天晚上无语的多英啊，就拉黑了金泰贤的好友，也拉黑了他的手机号码。第二天下午1点，多英又和2个朋友一起去唱歌。这个过程中啊，手机就一直响，打电话的正是金泰贤，而且是用了其他号码。挂断之后就会用不同的号码一直打过来，但无论怎样，多英就不再接了。直到最后，多英的母亲打来了电话，家门口有一个男的按门铃，说是你的朋友。这就让人感觉很惊悚，嘱咐母亲千万不要开门，然后打开社交软件解除了金泰贤的黑名单，发消息过去问他就为什么要找到家里。金泰贤的回答很简单，就是想见你。那多英就希望对方赶紧离开。金泰贤表示，如果没有见到你，绝对不会轻易放弃。晚上9点，多英在朋友的陪伴下回到家里。从他回家开始，金泰贤就一直发消息让多英出来，说自己此时正在你家楼下。当然他没有选择出去，也没有再回复消息。而金泰贤是如何知道多英住在哪里，甚至详细到门牌号，直接能找上门？因为他从见了多英的第一面开始，就直接跟踪他到了家里，甚至之后很长的时间也一直在这个公寓的附近踩点。有个邻居大叔回忆说，案发前1个月开始，就看见他经常在这个小区里面转悠，那有时候到了晚上12点才离开。大叔也是好奇，就问过一次，说你找谁呀？总是来这儿。金泰贤就回答，我在等我的女朋友。案发当天下午的5点02分，他进了公寓附近的便利店，买了一瓶饮料、香烟和打火机。为了不留下交易记录，用现金结账之后离开。5点13分，他进入了附近的一家网咖，找了一个离入口较远的位置，但是没有开电脑，也没有坐下，放下随身物品，脱掉黑色外套，直接就去了卫生间。回来以后只是一直喝水，又去了吸烟室，在网咖只停留了大约10几分钟就离开了。
5点25分，他就进入了多英家公寓的地下超市，买了一瓶咖啡，还是使用现金结账。然而在这里，他又偷了一把刀作为作案凶器。那这一系列的过程，他是轻车熟路，网咖、便利店、吸烟社在哪他都知道，期间没有询问过任何人，也说明这个地方他一定是经常来的，所以才会这么熟悉。再次徘徊了一会儿金泰贤就上楼来到了多英家门前，而此时的妹妹正在和母亲发消息，假扮成快递员的金泰贤就这样轻易地骗开了房门。只因为别人不想和他再联系，并删除好友，就能去灭门一家人。这个金泰贤到底是怎样的一个人呢？他的朋友回忆，金泰贤呢是从上了高中以后，在没有任何人排挤他的前提下，他就开始经常自己一个人独处，而且是突然就变得很安静。然而这种安静中带着阴险和极端。他本来说话声音非常小的，但是只要一生气，就会疯狂的大喊大叫。在外人看来是非常恐怖的。他高中毕业后曾在一家网咖做过兼职，网咖老板也同样这么形容金泰贤，比如一些根本就不用生气的小事但他就能被气到用手哐哐砸桌子砸墙，用力到手都快要砸出血的那种程度。那就像他和多英相处不愉快一样，他在人际交往的过程中会给人很大的压力。也是在网咖做兼职的时候，金泰贤因为借游戏账号认识了一个老弟他们确实是以兄弟相称，结果这老弟也是苦不堪言，因为金泰贤对他的关心呢，就是有些过度，比如说会花钱给自己换手机，还会在补习班门口等自己下课，再把自己给送回家。那老弟当然就感觉很奇怪，就问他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呢？那金泰贤就说就没什么，我就是想等你送你回家但这种关系就让人感觉很有压力，时间长了甚至会感觉到很厌烦。那有一次金泰贤就约了老弟下补习班一起出去玩，他就找了一个借口说有事不方便要回家。那之后呢就一个人去了网咖玩，那结果呢好巧不巧看到了金泰贤也在网咖。那金泰贤就直接把手就搭到了自己身上，说老弟你这人不行不是说没时间吗？然后就把他给单独带进了卫生间。这人直接就失控了，非常的愤怒，拿起卫生间的厕纸朝着老弟的脑袋一顿暴打。这还没完，之后的时间金泰贤还会给自己发自残的照片，还威胁说在你下补习班以后弄死你，或者在你家门前等你回来弄你。然后金泰贤还用游戏账号的密码登录了他的社交平台，上来之后就开始在好友列表里面挨个骂，或者语言上性骚扰一些女同学或者朋友。但是金泰贤还威胁老弟，你如果告诉别人是我登录了你账号的话，那你们全家人就都得小心了同时发过来老弟所有家人的名字和电话号码。再往前翻，这个金泰贤其实早就有前科，在2015年的时候，因为公然侮辱他人被判罚了30万韩元；2019年潜入女性公共厕所到处拍照被判罚200万韩元罚金；2020年录下自己的呻吟声发给未成年的女高中生，3月份刚被罚了200万韩元，结果被罚款还不到半个月的时间，就潜入了多英家里，犯下了这一宗惨案。在被捕时，金泰贤的手机里除了很多色情网站的浏览记录以外呢，还搜索过一些类似如何更快杀人这种关键字。很明显，这就是一起蓄意的谋杀。那他在面对媒体表态的时候，全程没有对受害者有过一丝的歉意，并且看起来就非常的从容，给人感觉自己就像是一个第三者在骂杀人犯一样。那这种谢罪是完全没有诚意、没有负罪感的。从摘下口罩到下跪的那一系列举动和说出的那些话，就像是突然受到了很多关注，然后对镜头在表演一样。这目前截止到我发稿的今天的金泰贤的精神状态鉴定结果也已经提交给了检方作为参考。最终他将面临的是故意杀人、私闯民宅、盗窃、跟踪、骚扰等5项指控。最终的结果也不难预测他不会死，因为韩国的死刑虽然名义上是存在的，但是从上世纪90年代开始，所有的死刑判决就没有再执行过一例，所以大概率他会在监狱里度过余生。那谁又知道他的精神鉴定会不会搞出什么新内容呢？那现在还不清楚，但是我不认为他的这个精神有任何问题，因为我在看他的这些履历总有一些就是似曾相识的感觉。不努力工作、自残、电话骚扰、跟踪到最后杀人，这背后的那种占有欲、那种极端的偏执，和之前我们分析过的吴一栋的极端危险人格是何其的相似。然而目前的资讯中还没有涉及到他的家庭情况，案件的最终定论呢，我们或许还要等待很长时间。
但我也会持续关注。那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看到最后别忘了点赞、订阅大吉，谢谢你了。